秋分，日月平分。秋分这天，太阳直射地球赤道，全球各地昼夜等长。为今仔日去渐渐的变长吼，因个知影讲，哎，因伫阿未一个日头起来时，因可能个爱准备起来啊。这是两个知影讲，哎，按怎一调迄个时间，哎，爱较早起来。稻作已到抽穗期，相传秋分日的气候能断定今年收成。伫秋分迄天吼，如果也是好的天气吼，今年咱的稻啊得丰收。啊，你啊迄天去单位讲吼。当天吼，米会变作足贵。秋分这个时节来讲的话，其实也正是我们的水稻在运穗快要成熟的时间。那在这个时间点的话，如果我们的过于潮湿或高温的话，其实对于这水稻的一个产量的话，也会造成一个影响。祈求丰收，秋分前后，在高雄的天公庙。人保有祭祀太阴娘娘。有一句俗语讲：“男不拜月，女不拜灶。”祈求啊，下愿可能有一挂姻缘的部分呐、人缘的部分呐、会当愈来愈好。所以通常伫古早拢是早囡仔家了来拜这个月娘。秋分前后，孔子诞辰日是国定教师节。以跳义舞致敬至圣先师，义舞已成东亚世界重要文化遗产。一段诗歌一个动作，总共有96个动作。孝文帝呢，为了推崇孔子的那些伟大儒家思想，有那个祭孔的仪式。为什么会六义舞呢？因为孔子是诸侯，天子八义，72个门生，每个人的个性都不一样，他的有教无类最伟大的地方。秋分后，由热转寒，阳气收，阴气长，阴阳调和之时，米糕飘香。这个麻油本身是润肺的，糯米也是润肺，他把这个东西加起来，做成我们台湾话讲米糕，我们。客家话讲换肝，季节交替，情绪波动大，大家也要注意情绪上的变动。大家可以多出门散心，或者是养成规律的生活习惯。如果还是觉得说提不起劲的感觉，也可以使用百合红枣来泡茶，或者是适时的喝一点玫瑰花茶，也可以让心情更加的舒缓。落叶知秋，养精蓄锐，此刻安定身心。为冬天储备能量。